OK 哈，哎，有这有声音哈。然后这边的话，记得就是我刚刚做过的东西上面都有参考的答案。所以如果说你刚刚假设哪一段程式不 OK 的话，你其实可以直接参考。好像我这边有多一个那个什么哪一种格式了哈，然后记得是用 save as。那这个 save as 其实你用录制句型哈，也会产生这一行程式啦。哦，只是说有的东西，因为像我们已经 录了 N 遍了，反正该录的都录过了，该知道都知道了，那慢慢就知道说以后就自己写算。但有一些还是不会自己写的话，那你可以用改的。所以其实你会发现 with 到 end with 是录制的，其他地方哈、哦、其实是我们加上去的。那也就是说哈、哦，在 VBA 里面哦，其实它有一个很大的特色跟 Python 不太一样的，就是说它可以拼装。也就是哪些功能不会，你就拼拼装装，哎，不就是可以产生的哈、哦？那这部分的话，我建议啦，以后工作里面哈、哦、用到的话，那你可以尽量去反复的利用它。好、哦，那另外还有一点就是说，你用完之后记得哈、哦，可以把那个这个过程稍微记录一下哦，哪怕是什么，像我是把它拍照放云端上，有没有？而且我还特别哈、哦，怕各位不会，我还把它照相。而且照了相，我如果怕上面都白色黑白的，你们也看不懂，我还把它特别把黄色的 mark 起来。为什么要 mark 起来？因为我怕你们就是这些地方坏掉，哦，就不会的，那就会卡住了。哦，那、啊、当然呢，我也是建议啦，以后你们做完之后一定要再整理一下，哦，不见得是说用那个什么呢，跟我一样的方法啦，哦，比如说你要写部落格或其他，当然，甚至你如果想。当 YouTuber 也可以啊，哦，把这个不，也不一定当 YouTuber，就是你可以把整个过程录下来，哦，然后以后存起来，回头看，哎，会比较清楚一些些哈、哦。那其实你的东西，你会的东西哈、哦，是不是也对别人是有帮助的啦哈、哦？那后面的话，你可以用 MIS，像 MIS，我们 MIS CI 之前有讲过，你也是一个 list，当然你也可以把它存一个档读进来，或者这个 MIS CI 你也可以衍生出一些游戏，比如外部有一些像。全民英检的英文单字啦，不建议慢时间，你可以外部读取进来，那一定会有个中文一个英文，那你可以让他用选择题嘛，有没有？或者是说其他方法，你也可以做出一些游戏。那以前的话串列哈、哦，只能放几个，可能就极限了。但是如果你把它放在哪里呢？放在档案里面，然后当需要的时候把它读进来的话，哎，你会发现哦，一个档案是英文的，一个档案是中文的，然后最后把它比对一下，看它对不对。对的话就得分，不对的话就没有得分，那不就可以衍生出很多很多的那个应用了？OK，所以这个部分请各位回去思考一下，也许你可以做一些变化题哈、哦。那后面的话呢，再来就是说有关那个 dictionary 字典的部分。那什么叫字典呢？其实顾名思义嘛，字典就是说。一个比如说英文字典好了，一个英文它会有个中文的解释，一个英文就会有个中文的解释。那前面部分叫 key，后面叫 value，所以它关系一定是一个 key 一个 value，所以一定是一对的。那基本上哦，它有点像两个串列。那我的思考是可以把它看成是 Excel 里面的两栏，A 栏跟 B 栏。OK，那 A 栏的话就 key，B 栏的话就是 value。那它一定同一列，就是同一个 key 跟 value 啊，哦，OK，那也就是说呢，list 只能处理一栏 A 栏，那个 dictionary 是处理两栏哦。那我们怎么使用？比如说我要变化好了哈、哦，像底下请各位如果用什么字典输入乘积好了，那乘积前面我们有一题是输入乘积，但是我们用串列只能输入它多少分。那如果说我还要储存那个人的名字怎么办？哦，这个时候你就用 dictionary，所以 dictionary 哈、哦，它有个特色，什么特色呢？基本上哈、哦，它就是刚刚是什么？那个中刮胡对不对？那它现在变大刮胡，哎，那也是那个，其实，在那个Excel 里面，大刮胡其实就是阵列啦。那这边它叫 dictionary，所以特别注意哦，它的那个符号的话啊、哦，一定是一个 dictionary。那我们如果要练习的话啊，请各位待会可以练习一个，就是第一个，如果我要产生一个空的 dictionary，那 list 是中括弧，那它就是大括弧，那这个意思就是说我先产生一个变数，这个变数就是一个 dictionary，那它大括弧啊，那跟 list 有什么差别？如果是你是那个什么呢？
中括弧的话，你只能放一个资料，但是 dictionary 可以放两个资料，前面叫 key， 后面叫 value。OK， 那你如果要输入乘积的话，你有两种方法，一个就是说你预设的，这样 key value key value key value， 好，这样方法 OK， 或者是另外一个方法，就是说前面是哪一个 dictionary 的中括弧，特别注意哦。这个是一种做法，然后呢，输入乘积给他，这个输入乘，所以上面这边哈，假如说上面这个人，如果你不用预设放进去的话，另外一个方法就是说，你可以什么 dictionary 哈，比如说，假设这个要改成这样的话，这个人的名字，然后把它放这边，他的乘积多少，等于什么呢？等于54，那这个就可以把它删掉了。也就是说你要输入乘积的话，你有两种方法，一个是上面这种方式，有没有中国、大括弧，一个方式就是一个 key， 哪一个 key 等于哪个 value， 好，两个方法都 OK 哦。好，那比如说我今天就是输入、一个空的 dictionary， 然后呢它的第一个人的第一个乘积，第二个人的第二个乘积，然后第三第四第五，那这两种方法都是输入 dictionary 的方法、最后的话呢，我们要分别怎么样把这里面的东西分别抓出来的话，那我们可以用一个方法，特别注意哦，你用一个 list 转型，把这个 dictionary 里面的 key 抓到哪里呢？抓到这个 list 里面，所以这里面的话就是 list key， 那这边的话就是 list 括弧里面把 value 抓过来。好，那如果我今天想要看到的结果是什么，是这样子，哪一个人的成绩是多少分的话，那我执行给各位看一下哈，你会发现，有没有？他这边的话啊，就是李差明他是几分，有没有？然后呢，陈品丽他的，陈差品啊是几分？啊，当然如果这样子太快的话，我们中间呢、把它断点好了，这边先不要输出，我可以先把这个丢过来，我们先看一下。其实，所以我刚刚讲说呢 ，dictionary 实际上就是两个 list。前面是 key， 后面是那个 value， 那你可以 print 它， print 什么呢？假设我今天这个丢过来的话，那我们先来看一下 print 什么， print key 看一下，你会发现哦，有没有发现它基本上前面如果你用 dictionary 点 key， 然后呢丢到这个 list 里面啊，外面记得转型一下，把它转成 list， 它就会只抓什么，只抓 key 的部分， key 就前面的东西。那如果说我今天呢要抓 value， 就是它的乘积的话，一样 print 什么，把它的这个 list value 把它带过来，那你会发现又产生另外一个，这个时候有没有它的乘积？所以 dictionary 基本上我觉得它这个资料形态就可以把它看成两个 list， 它一个就等于两个 list 也可以看一个 A 栏一个 B 栏。那如果说我今天呢要把这里面的资料分别抓出来的话，其实就是用 for 回圈就好。怎么样 for 回圈呢？ for i 前面讲过， for i in range， 然后抓一个长度，哪一个的长度呢？就是那个 key， 就是 key 的长度，有没有里面有几个？不过这里的话，如果你要用 for each 的写法也可以，但是问题它里面有 key value 嘛，那你变成说你要丢回来是前面这边就是不能只有一个要变两个东西接然后我们就怎么 print 它print 的话就是什么print 我用 person 表示这边的话是一个 person s 就是字串， person d 的话就是把成绩丢过来，谁谁谁的成绩是几分把它执行一下 OK 这样的话就输出，有没有？这样。那如果说我今天呢，我希望请各位改一下，改什么呢？想一下如果我今天希望上面因为是我已经预先在程式的时候就把那个人的名字跟那个人的成绩已经塞进来了，那如果我现在改写什么？改写成像那个之前不是我们写一个while，while那个 in scope 等于负一的时候就跳离，就是让它输入嘛。所以如果我今天希望把它改成什么？我不要预设就有了，而是我希望怎么样，当我要输入的时候它才有的话，那我可以怎么改呢？其实你可以什么，把之前输入成绩这一段有没有 while in scope 等于负一这一段有没有，你把它复制一下，
贴到这个底下来。哎，当它是负一的时候，不过这个地方我们是把它 append 到那个什么呢？哎 ，append 到那个这个 list 里面。那如果我说我今天哦要模仿，哎，假设我今天哦不是预设就输入哦，而是我今天哦，哎，所以这边要先预设值等于零。另外我可能需要一个什么 in scope 之外一个 in name 好了，哦 in name 好了，这边等于什么？等于空的，一个是成绩，一个是它的名字哈。然后呢，当我怎么样呢？当我先输入成绩好了啊，请输入成绩啊。另外一个就是请输入姓名。哎，请啊，不用转型，因为它本来输入姓名就是哎这边学生的姓名啊。所以这边的话可以给他一个姓名。好，然后啊这边的话就不是 append 哦，这边要怎么做呢？其实特别重要，这边要改成什么呢？改成一个 key 一个 value， 所以请参考上面这边有没有一个方法，有没有 dictionary？ 那它不是会输入一个什么？哎，这边应该 in name 哦，这边 name， 哦，那意思就是说呢，这边的话哈，如果你有一个 in name 就是名字，所以你就把这个有没有，把它怎么样放到这边来？这边的话呢，就放在这边 ，OK。应该可以懂那个意思吧？他的成绩丢到这个人的名字下面，这样就会增加一个，就其实就等于这个了，再两个，再三个，四个，五个 ，OK 好，啊，其他都一样哦，直到他是负一的时候就跳离，一样嘛，我们就输入负一，好，应该可以看懂这意思了啊，所以关键的地方是，以后如果你用 dictionary 的话，可能就要记得用这个方法啊，哎 ，in。Scope， 那我如果把它值啊一样是空的一个 dictionary， 哦，顶多是就两层，然后把它执行一下，所以它会跳出什么？哎，请输入成绩啊，哦，把它给它98分，然后它的名字的话是 AAA 好啊，哦，哎第一个就输入了，所以这里 dictionary 一里面就有一个 AAA， 它的成绩是98 key value 哈，哦，然后第二个的话也是它的87分，哦，然后它是 BBB 好了 ，Enter。然后再来就是随便输入几个好了，然后是 CCC， 啊，最后的话呢，如果我要离开的话，就负一就可以了。啊，名字可能就是随便再 key， 或者好像你不输入也可以的，我就随便输入一个 Enter。好，啊，这个时候你会发现，他就帮我把这个，就是只是说之前只有下面这个部分多一个负一，现在多一个名字，所以有就以后如果你除了成绩之外还要多一个姓名的话，那你可以用什么？用 dictionary 完成。好，请各位试一下，啊，这个部分呢云端上也有了，请各位自行参考一下这一段，然后我要把它改 input， 就是刚刚讲的这地方。来，画面先还给各位，那今天的话最后就是讲到有关那个 dictionary 部分，那只有开头，后面一样啊，你也可以外部读档进来，比如说你将来如果遇到什么你的那个读进来档它可能不止一个栏位，可能有两个栏位，那你要把这两个栏位的资料塞到那个Python 某个地，那怎么办？你用 dictionary 啊，比如说我们后面有一个范例，就是读取什么呢？读取外部的成绩档到 Python 里面，好，那我们可以怎么样？用 dictionary 去接完之后再处理哈，然后也是切割了啊，这个部分下一次再来看，那一样的 dictionary 会有一些练习。那再来后面的话就是讲完这部分的话，我们就是会再用讲一下 OS 套件，里面蛮重要，就是我们刚刚有个 VBA 有个 DIR， 可是在 Python 里面有个 OS.work 一样的作用，可以把你那个目录告诉他，他会帮你把档名给你，你一样可以不需要预先知道他有哪一些档名，那怎么做？不过难度我觉得复杂度还蛮高，在云端上也有错哦，那这部分可以请各位先试着做做啊。下一个礼拜的话哦，我们就会再讲资料库了，好，所以资料库那又更上一层楼啊，所以你前面东西要一定要熟练，再做后面的可能问题会相对的比较少哦。那下一次上课，下一次是8号嘛，哦 ，OK， 那8号有要补课吗？